第1021章，加德利亚的邀请。方圆来到神奥地区的第二日，超能宴会依然在继续，来自各地的超能力者都颇为兴致地交流着，探讨着修行经验。而一季攻略组的三人雾松、阿柳、加德利亚也在谋划什么时候再去遗迹那边探索一下。至于方圆，虽然靠着金皇道馆的邀请函成功混入了游轮宴会，但是根本没人认识他，他也没有存在感。不过这正合方圆的意，宅在屋子里修炼超能力不香吗？话是这么说，但是现实是一个晚上了还是没有成功。纳兹一脸平静地进来，一脸平静地离开方圆的房间。他虽然表情平静，但目光中却充满了不满与怀疑。现在断绝师生关系实吗？靠！纳兹离开后，方圆感觉自己被小看了，他转头看向了旁边的伊布道，有没有什么办法让我快速冥想成功？不依，伊布翻了个白眼，摇了摇头，想让精灵辅助修行，你也得先自己入门才行啊。算了，问你也是白问，等之后我去问问超梦好了。方圆摇头，伊布，不依，床上。伊布猛地跳起，方圆这句话他可就不爱听了。他站在枕头上，眉头一皱，仔细思考了起来，怎么才能让方圆快速冥想成功。片刻后，伊布眼睛一暗，然后露出咸鱼的表情，身体瘫软了下去，重新滚回被窝，懒得想了，你还是去问超梦吧，激将法无用了。方圆见状一阵无言，就这亏我还期待了一下。算了，不能急，我们先去喊纳兹一起吃早饭吧。方圆摇了摇头，他接下来需要教纳兹一个很珍贵的品质——耐心。如果纳兹无法学会这个珍贵的品质，日后他跟纳兹学习起来，瞬间移动变娃娃，制造异空间，预知未来，岂不是要遭受更多白眼？不依，提到早饭，伊布可就不困了。混蛋，混蛋，混蛋！与此同时，游轮另外一个房间，一大早送走了希罗娜之后，加德利亚开始在房间里闹起别扭。比起攻略遗迹，他更想邀请希罗娜对战一场。但是希罗娜今天还要参加一场神奥神话方面的讲座，对战什么的只能下次了。被希罗娜拒绝，自然不是加德利亚生气的原因。他生气的原因是因为他和雾松要那个什么遗迹攻略组的管理员时候，又被雾松拒绝了一次。雾松极为认真地表示，等加德利亚提供出探索遗迹的关键信息时候，一定给。现在就算了，有什么了不起的？加德利亚下意识想按下退出群聊的按钮。不过这时，咚咚咚，敲门声传来。石兰吗？进来吧。加德利亚放下手机，气呼呼地坐在了床边。不行，还不能退。那个三合一铁疙瘩，他无论如何也要战胜，然后收服他。他倒要看看这三只精灵合一起算不算一只精灵，能不能进一个精灵球。大小姐，家族那边传来了消息。管家石兰进来后恭敬地道。什么事？加德利亚抬起头，他的家族是如今世界上最大的超能力家族，历史可以追溯到2500年前，很是庞大。他的一身知识和技巧便都是家族传授的。老爷和夫人听说了这边的情况后，想让你办一件事情。石兰道。这件事很重要。我知道了。加德利亚沉默一下后，用超能力隔绝了房间道。说吧，是这个超能遗迹的事吗？不，老爷和夫人对这个超能遗迹并不怎么关心，是那兹小姐的事情。他们听说金皇道馆的那兹小姐恢复如常，还出现在了这里后，特意联系了金皇道馆的成平先生确认，如今的那兹小姐的确也和小姐你一样，可以稳定地掌控那强大的超能力天赋了。老爷和夫人希望你邀请那兹小姐去合众地区做客。不可能。加德利亚站起身，我才不会邀请那个无理的家伙。不要任性。大小姐，这件事很重要，也是家族和纳兹的爸爸在早年的约定。石兰无奈道，这关乎着你能不能得到杰克罗姆或莱西拉姆的认可。闻言，加德利亚再次沉默。传说中，合众地区是2500年前由一对双胞胎和一位神龙共同创立的国家，但最终由于兄弟两人目标不一致，分歧逐渐扩大，最终发展成为了战争。神龙也分裂成为了真实之莱西拉姆和理想之杰克罗姆。漫长的战争中，最终意识到错误的双胞胎英雄结束了战争，合众重归和平，但真实与理想之龙却耗尽了力量，变成了龙之石沉睡。直至无数年后，双胞胎英雄的后人再次点燃了战火，于是愤怒的莱西拉姆和杰克罗姆复苏后，直接用火焰和闪电交错的力量让合众地区燃烧殆尽。加德利亚的家族便是合众地区的古老家族，见证了一切。后来合众由于双龙引发灾难后，他们家族便搬移到了别的地区，直至合众重建，重新繁华起来，加德利亚的家族才回归这里。可以说合众是加德利亚家族的祖地，这也是为什么加德利亚会只身前往合众磨练自己，担任合众四天王的原因。加德利亚的家族非常清楚黑白双龙的强大，但是同时他们也知道黑白双龙和其他传说精灵不同，是愿意协助训练家的传说精灵。如今家族预言所示，黑白双龙复苏在即，将重新活跃于合众地区。加德利亚的家族的目标就是得到其中一只传说之龙的认可。当然，传说之龙复苏，到时候惦记传说之龙的人类肯定不止加德利亚的家族，各种野心家、古势力、
都会随之浮现。加德利亚的家族希望做出最万全的准备。加德利亚的家族的谷地中传承有一块神秘石板，这件事只有家族核心人员才清楚，但想启动石板需要借助两个超能力强大的人类合力使用一种特殊秘法才可以办到。如今加德利亚已经达到了标准，但是另外一个人却始终没有出现。纳兹就是加德利亚的家族选中的另外一个人，他们希望借助纳兹的力量让纳兹协助加德利亚掌控石板，这样加德利亚的实力将更进一步，成为名副其实的最强天王，甚至成为日后的合众冠军。超能力者是最接近真实与理想的一类人，也最容易得到传说之龙的认可。一大小姐，你自己的力量还无法取下家族传承的那块石板，但如果有奈兹小姐的协助，你便能操控石板用来增强自己的力量，成为最有希望的得到传说之龙认可的训练家。我对得到他们的认可根本不感兴趣。加德利亚摇头，什么莱西拉姆、杰克罗姆，他才不喜欢，不能让传说之龙落入野心家的手中。石兰苦笑，加德利亚的家族早就预知到了合众接下来会因为传说之龙再次出现灾难，所以提前得到传说之龙的认可非常重要。近几年的合众可是暗流涌动呀，而且这是你早就答应老爷和夫人的事情。石兰无奈道，烦死了。加德利亚攥住床单，他有预感得到两只传说之龙认可的训练家根本不会是他，这根本就是无用功。父母怎么就不相信，与其去想办法得到传说之龙的认可，还不如在这里想办法如何收服乃至三合一铁疙瘩。最终加德利亚还是在石兰的陪同下来到了内兹的房间前，打算邀请这个传闻中和自己有着一样惊人天赋的超能少女去合众地区的家族祖地中做客。不过加德利亚和石兰还没敲门，房门就自己打开了。加德利亚和石兰沉默地看着从房间中走出的方圆。纳兹，他是你的男朋友？加德利亚带有略微嘲弄的语气向纳兹问道。才不是，纳兹一头黑线道，那是管家，我不需要那种东西。纳兹道。石兰，这方圆头痛，怎么喊纳兹去吃个早饭还能撞见加德利亚，这算是他和加德利亚的第一次见面吧。加德利亚小姐，希罗娜小姐没和你说关于我的事情吗？方圆无奈笑着看向加德利亚。你认识他？听方圆提到希罗娜，加德利亚顿时一惊，何止是认识，昨天两人在游轮上聊得可开心了，希罗娜还把你这个闺蜜卖掉了。一旁纳兹心道，希罗娜小姐帮过我不少忙，同时也是一个不错的对手。方圆自我介绍道，我叫方圆，来自神奥地区，是星源流的超能力者。加德利亚沉默哦了一声后对方圆毫无兴趣。星源流？方圆听都没听说过，希罗娜也没跟他提起过，怎么看都像是方圆的自卖自夸。纳兹小姐，其实是我们大小姐有事情想找你商量。此时加德利亚的管家石兰提醒了起来，问点正事吧。加德利亚大小姐，第1022章，一群工具人，神神秘秘的，还不能说给我听。纳兹叫了方圆一晚上冥想，方圆也没学会，纳兹很生气，为了哄好纳兹，方圆一大早过来邀请他去吃饭，结果还没出门，纳兹就被加德利亚给截胡了。被排挤出来的方圆直接无聊地跟着伊布单独去了游轮上混吃混喝，花费了半个小时时间，方圆和伊布解决了早饭。此时雾松也已经决定今天再次前往遗迹探索，对此方圆自然是非常乐意。吃好喝好还得到了好消息后，方圆和伊布没有在外边多逛，选择了快点回去房间继续修行冥想法啊。方圆刚开门就见到房间内纳兹此时正在等着自己。聊完了呀？是什么事？方圆随手把伊布扔到床上让他自己去玩，然后顺便问道。加德利亚想邀请我去他们在合众地区的家族地点做客，纳兹平静道。这种事还用瞒着外人吗？方圆无奈，做客只是表面，我的父亲在我很小时候和加德利亚的家族有一个约定。纳兹摇头，娃娃亲。方圆直呼内行，纳兹不是，是想邀请我辅助开启一个他们家族的宝物，那个宝物只有两个最顶级的超能力者合力才能开启。纳兹道，他们家族中除了加德利亚达到了标准，其他人都无法达到，所以只能寻求外人的帮助。他和加德利亚交流过后联系到了自己的爸爸，这的确是奈兹的父亲在奈兹小时候答应的事情，那时候奈兹才刚刚展现惊人的超能力天赋没多久，加德利亚的家族便找上来了。加德利亚的父亲和奈兹的父亲也算是超能力领域的老相识了，有着一定的交情，对方求上门来，奈兹的爸爸自然是直接答应了。不过后来由于奈兹这边和加德利亚那边都出现了一些问题，这件事就一直耽搁了下来。奈兹的爸爸成平先生也是刚刚得到加德利亚家族的联系后才回忆了起来的，对于这件事他答应的也有些后悔，于是成平先生也只能把事情原委叙述给了纳兹，让纳兹自己决定去不去。你要去吗？既然是他答应的事情，我决定过去看一看，可能无法和老师一起去橘子群岛了。纳兹道，这个倒是没关系。方圆摇了摇头道，反正我也只是去参加个比赛而已，比赛结束后如果橘子群岛没有石板他不会待多久。
接下来也会去合众、方圆、神奥等各个地区寻找。也好也好，我听说合众有著名的精灵好莱坞，你先去那边看看也不错。反正我现在也没什么可叫你的，你还老是在我旁边吐槽我学得慢，快点走也好。方圆笑道，等他再见到纳兹后，他的冥想一定可以入门，到时候再跟着纳兹学习别的超能力技巧。纳兹目光闪烁，我怎么感觉你很期待我走？怎么会，我带你出来旅行就是希望能让你得到锻炼，现在你有自己的事情需要去做，也算是一种锻炼了。一样的，方圆认真道，你回来的时候或者我去找你的时候，我想就是教导你学习星元流超能力的时刻了。呼，但愿吧。纳兹道，你们什么时候离开？明天。说不定会是你那边先结束，总之如果有什么事情记得联系我就好了。方圆道，合众地区也是他必须要去地方，寻找石板是一方面，扫荡一下等离子队的基地，查看一下里面灭世虫的制造方法，或者说找一下黑白双龙，帮烈焰猴 PY 一下，都是方圆的目标。说不定烈焰猴八门的契机就是在黑白龙身上。加德利亚离开神奥去合众地区是明天的事情，而今天加德利亚依然很努力地在尝试破解遗迹，想进去里面收服武装瓷罐，然而方圆并没有让他如意。今天一整天都是烈焰猴在首斗兽场，攻略组的人数也从最初的三人拓展到了八人，城斗地区的预备超能天王一术成为了第四个受害者，被猴暴打了出来。对战城堡的对战之脑，也就是加德利亚的管家石兰，也被传送到了遗迹内，遭遇了一番殴打。除此之外，绿岭道馆的小南、小峰姐弟也陆续成为幸女儿，被猴殴打后由雾松天王邀请进了遗迹攻略组群聊。至于昨天已经挑战过的雾松、加德利亚、阿柳三人，今天也在方圆的安排下又进去了一次，结果不出意料全被烈焰猴暴打了出来。雾松心态彻底崩了，阿柳被猴秒了后也明白了雾松的痛苦。至于加德利亚差点再次气哭，这一次烈焰猴一口气连续战七个实力不错的训练家，即使有比克提尼的充能压力也不小，这比让精灵们轮流出战的效果好多了。方圆已经决定了以后就一天一个守关精灵了，今天烈焰猴，明天耿鬼，后天武装瓷怪，大后天达克莱伊，大家轮流来。阿柳，太可恶了，那只烈焰猴欺人太甚，跟我对战时全程闭着眼，还背着一只手和我打，看不起谁？加德利亚，所以你打过了吗？阿柳，雾松，丢脸，退群吧。阿柳，嚣张什么，你们今天不也都是被猴秒了？出来。石兰，一树南风，方圆，微笑点 JPG， 名气不显的方圆今天也误入了遗迹中，被烈焰猴暴打了出来。虽然雾松不太认识方圆，但是还是把方圆这个受害者也邀请进了群聊，大家一起想办法对付猴子嘛。这个群就是为了探讨对付遗迹守护精灵而存在的，不过还别说，这个群还真管用。加德利亚 at 雾松，那个烈焰猴使用的力量和你判断的一样，应该就是合众传说中神龙使用的交错力量，我已经拜托石兰查阅了资料，交错之力的资料已经上传了。 at 雾松，别忘了管理员出身合众大家族的加德利亚很快弄来了一堆关于交错之力、黑白双龙的珍稀资料供大家研究对付烈焰猴的战术。方圆下载之后嘴角微微咧开，好家伙，都是自己之前不知道的资料，这下子烈焰猴新的培育方法成了，真想给加德利亚发个红包感谢一下。雾松，不可思议，竟然真的是交错之力，一只烈焰猴竟然掌握了传说力量，我吐了。 at 石兰，总之感谢石兰先生，有了这些我们就可以研究对付他的战术了。石兰，雾松天王，不用客气。加德利亚，南风姐弟，感谢石兰大佬。小透明方圆，感谢大佬加一。此刻方圆已经爱上这个群了，有一群四天王级别的工具人训练家一起研究自己精灵的弱点，还会公布给自己，还有这种好事，这不摆明了给他查漏补缺的机会吗？爱了爱了，这家伙放弃了吗？晚上因为明天就要离开了，过来检查下方圆进度的纳兹看到方圆不仅没有冥想成功，反而还和伊布一样沉迷起了手机，一阵茫然。第1023章抵达橘子群岛。三日后，一望无际的大海之上，一只快龙不断地飞行着，它的背上趴了一个闭着眼的青年，以及一只闭着眼的伊布。青年正是帅比方圆。方圆此时看似是在睡觉，其实是尝试在天人合一的状态下使用冥想，但结果吗？冥想没成功，倒快要睡着了。而伊布则真的是无聊的快要睡着了。纳兹和加德利亚走了后，方圆的队伍又只剩下他一个人了，一边修炼超能力，一边暗中看着雾松、阿柳等人挑战自己的精灵，倒也别有一番乐趣。同时还水了三天群，由于群人数不多，方圆也和大家成功混熟。现在阿柳、雾松、一树等人都知道了方圆目前正在挑战精灵世界锦标赛，而且还是一个排名1000家的高手。虽然这个排名在几个真正的四天王眼中不算什么，但其实已经非常不错了，绝大部分馆主也只是1000名左右的水平而已，这个实力不管到哪都可以被人尊称一句大师了。像阿菊、亚当、
千里以及加勒尔馆主那样的怪物馆主毕竟只是少数。目前由于秘密基地那边已经和超梦商量好，算是稳定了下来。稳定下来后，方圆也开始前往了橘子群岛，打算去参加和阿菊的公开对战。方圆和阿菊的对战地点是橘子联盟总部所在，拥有柑橘运动场的柑橘岛，这也正是方圆此行的目的地。虽然说距离比赛还有几天，但提前过来搜寻下尸版也不错，不管找到找不到都能节省一点时间。不，飞着飞着，快龙忽然一嗓子喊醒了方圆。飞了半天的快龙指着前方的巨大岛屿询问，是不是这个？不是的，骆驼，这个是小橘子岛，我们要去的是柑橘岛。方圆还没说话，方圆口袋的手机骆驼姆对比起地图立刻提醒了起来，别管什么岛了，先在这里停一下吧。好，我们去吃个饭再出发。方圆揉了揉肚子开口道，每次一练超能力总是怪了。不，伊布也揉了揉眼睛，爬上快龙的头，看向了前方的岛屿。小橘子岛是橘子群岛中最大的一座岛屿，大都会、沙漠、平原、森林应有尽有，是橘子群岛非常著名的旅游地点。方圆听到抵达了这里后，肚子便开始咕噜噜叫了起来。伊布，去吃海鲜大餐怎么样？不，伊布，我想吃甜点。一人一精灵舔了舔嘴唇，然后方圆开口，是不是应该把贪吃鬼喊来？之前好像答应他带着他去吃一些好吃的来着。不，伊确定？算了，让他继续陪雾松他们玩吧，免得这里的食物不符合他口味后又要闹别扭把餐厅烧了。目前为止能让贪吃鬼满意的厨子只有自暴辞怪了，就连齿轮组制造的能量方块他都嫌弃了起来，觉得火候不到位。虽然说精灵世界的精灵食物肯定胜于地球，由于能量方块的食物肯定也有一堆，但是方圆不认为在这种地方会遇到，还是有机会再请贪吃鬼吃吧。抵达了小橘子岛后，方圆进入了一个离海边最近的城市，寻找起来适合吃饭的地方。不过方圆还没走两步，就遇到了让人颇为胃疼的事情。先生，要来一杯果汁吗？新鲜可口的橙汁哦，只要998一杯喵。你们这个橙汁是掺了金子吗？卖这么贵？方圆无语地看向这三个端着盘子跑来跟自己推销饮料的怪家伙。先生，您可太有眼光了，哈哈哈哈。这杯橙汁的原材料之一就是传说中的金珠的粉末，喝了之后可以让人延年益寿，绝对血赚不亏。紫色头发的青年大笑道，如果是一只鲤鱼王喝了，能瞬间变成金色鲤鱼王，还会下金子。喂，小次郎。五藏和喵喵忽然一脸紧张地拽住忽悠人中的小次郎。没错，给方圆推销饮料的三个怪家伙正是火箭队三人组。火箭队三人组依然如往常一样兼职打工赚钱，今天的工作是卖饮料，三人不断向路人推销，已经卖出了许多份。不过眼前这个人，随着五藏和喵喵仔细观察起来这个人的面貌，心中顿时一惊啊！听到同伴的提醒，小次郎也仔细观察起方圆，长相不算熟悉，但是肩膀带着一只伊布，这个组合之前好像遇到过。下一秒，小次郎猛然瞪大眼睛回忆了起来，当初在真心镇他们遇到过这个家伙，五藏还惦记过他的伊布，不过后来由于种种原因抓捕伊布的行动放弃了。这不是最主要的，最主要的是他们在真心镇想抓捕小鬼头小智的皮卡丘时候，就是眼前这个家伙释放了一只快龙击飞了他们。拥有快龙这样的精灵，对方绝对是一个实力恐怖不能招惹的家伙，除非能给他们更足的资金研究出升级版的机器。抱歉啊喵，我们收摊了。喵喵快速转头，五藏和小次郎也快速转头，当即就想溜走。方圆和伊布像看白痴一样看着他们。我记得你们是叫火箭队对吧？方圆开口。是小偷还是悬赏犯？要不要联系君莎小姐送你们进警局呢？下一秒，三人扔掉饮料狂奔，但是还没跑出两步，直接被伊布用念力定在了原地。念力，五藏，小次郎，喵喵泪流满面。什么情况？对方身边不是只有一只伊布吗？为什么伊布会用念力啊？我就说那只伊布值得一抓吧，稀有程度绝对不逊色皮卡丘。五藏道，不能动了。小次郎呜呜道，还不是怪你，找冤大头时候能不能看一下对象？五藏气恼无比，我不想进监狱了呀喵。喵喵哭泣，虽然说进监狱依然能被板木老大赎出来，但是这样会降低他在板木老大心目中的印象分啊。火箭队三人组心态逐渐崩掉，算了，不叫警察了。附近有什么比较推荐的餐厅吗？带我过去。方圆走到三人组的身边后笑着道，怎么说都是老朋友了，一见面就打打杀杀，多伤和气，一起吃顿饭不好吗？同时伊布也挥散了念力，由于惯性三人组直接摔了个狗吃屎啊！餐厅地面上三人组茫然无比。伊布，不一，快点带路，甜品多的店。是，三人组畏惧地看着方圆和一脸凶相的伊布。半个小时后，一顿狂吃的方圆和伊布选择了结账，谢谢惠顾，一共是。餐厅服务生微笑着拿着一叠账单过来，他们请客。方圆擦了擦嘴，指向了对面坐着的不敢说话的小次郎。五藏，喵喵，什么？你吃了这么多要我们请客？唯唯诺诺
看着方圆大餐一顿的火箭队三人组中脾气最暴躁的武藏顿时怒了，对方到底知不知道这一顿自己吃了多少钱，他们努力赚钱容易吗？武藏武藏，小次郎拉住武藏带着和善的笑容道，我们来我们来，破财免灾破财免灾，这个道理他还是懂的，总比被抓进监狱然后财产全部被没收强吧。喵喵喵，悲伤地计算着支出，最终方圆让火箭队破费了一场，花掉了他们努力赚来准备用于犯罪的薪水。三人组结账之后，方圆起身笑呵呵地看着他们，多谢请客了，如果下次还能遇到，三人组你滚啊，到底谁是恶人，如果下次还能遇到我请你们。方圆挥了挥手直接带着伊布离开。三人组咦，此时方圆心情不错，火箭队三人组在这里说明小智一行人多半也在这个岛屿，这倒是方圆非常期待的，他现在很想知道剧情进展到哪个地步了，距离传说事件洛奇亚爆弹还有多久，如果时间上来得及他也比较想插一脚剧情来着，毕竟 PY 橘子群岛的四的神灵听起来还挺诱人的，拯救世界的事留给小智，方圆不擅长，小智擅长，但 PY 传说精灵捞点好处这种事小智还真不擅长，如果小智擅长他旅行个几年早就凑出一对传说精灵了，总之小智不会那就交给他方圆吧。方圆走了之后，餐厅内只剩下了火箭队三人组心疼地拿着账单，他说下次遇到会请我们。小次郎道，鬼才信。武藏一脸恨意，可恶啊，竟然花了我们用来制造机器的钱，不行我们要报仇。喵喵喵，磨了磨爪子道，联系板木老大，关都地区火箭队总部。一个幽暗的房间内，一名中年男子表情不耐烦地看着巨大屏幕上的三道身影，你们要汇报的就是这些。是啊板木老大，如果能抓到那只会使用念力的稀有伊布以及那只强大的快龙，我们火箭队距离称霸世界又进一步了。喵，是啊是啊板木老大，我们已经有了详细的抓捕计划，如今只差资金了，可不可以提前预支3个月的薪水给我们？就三个月？武藏小次郎笑嘻嘻搓手道，混蛋。火箭队 boss 板木生气地看着这不成器的三人，给你们直接面向我的权利是对你们给予厚望，看看你们干的都是什么蠢事，破坏了火箭队主要盈利产业巨大精灵游乐场，破坏了长盘道馆，让联盟没收了火箭队的道馆资格不说，整天满世界跑抓一只皮卡丘还抓不住，现在竟然又想去抓什么垃圾伊布。板木匠忍了将三人开除火箭队的想法，不要做那种无意义的事了，扔下一句话后，板木直接挂断了通讯。他的旁边一直沉默不语的秘书真鸟终于还是忍不住开口了，板木老大，继续放任这三个笨蛋胡闹下去吗？他们是在橘子群岛吧？属下担心。没有关系。板木冷静下来后抚了抚趴在座位旁边仰着头的猫老大道，这次计划我会亲自出马，我们的目标只是那三块石板，有吉尔路泰那个家伙在明面上吸引注意力，没人会注意到我们。板木呼了口气，自从超梦计划失败后，火箭队又启动起诸多新的计划，石板计划、暴风雨计划、时空穿梭计划，都是从某种程度上可以提升火箭队实力的伟大目标。其中石板计划指的是搜集位于橘子群岛雷之岛、火之岛、冰之岛被雷之神、火之神、冰之神掌管的三块可能来源于阿尔宙斯的石板，三块石板位于那里，火箭队也是意外得知的。正常情况来说，哪怕是火箭队也无法面对三只有神灵尊称的传说精灵，但是让板木没有想到的是，竟然会有吉尔路泰这样的蠢货主动送助攻。吉尔路泰其身份是精灵收藏家，也是一个巨大的富豪，财力在整个关都地区也能排上前十，一直和火箭队有来往。最近这个家伙最近竟然疯狂到想要收藏传说中的海之神洛奇亚，同时想捕捉雷之神、火之神、冰之神。板木已经不知道该如何评价这个疯子了，不过对于对方的合作请求他倒是很乐意接受，对方提供资金，火箭队提供捕捉传说精灵的科技产品，大家合作愉快。火箭队提供的那些科技产品的确能短暂牵制传说精灵，但是时间一长，如今板木也只希望吉尔路泰能坚持得久一些，能让他们在动乱中顺利地搜集到那三块石板了。是，真鸟点头道，希望武藏那三个笨蛋别出来坏事吧，这个计划这么隐秘了应该不会被干扰吧。呀呀好吃。小橘子岛某座城市，一个下午茶露天餐厅内，被大木博士派来橘子群岛取 GS 球的小智一行人正在享受美好的下午茶。小智一口一个三明治，一口半杯橙汁，吃得很是痛快。地面上小智的皮卡丘、秒蛙种子等精灵也都抱着精灵食物在慢慢享用。小智的旁边，小霞一脸宠溺地喂着波克比食物，同时嘴上还不忘吐槽小智，我说小智你就不能静下心来吗？慢一点吃会死呀。不会死，但是会肚子就没有力气进行精灵对战了。你也看到了，方圆大哥那么厉害，我不努力快点变强怎么成为水。小智说着说着直接噎住，满脸要死的模样狂喝饮料。总之我现在已经获得2枚橘子联盟的徽章了，
距离挑战橘子联盟已经成功了一半，离方圆大哥也越来越近，现在还不能放松。方圆指挥巨大棕岩狼人在真心镇后山和超古代精灵那一战，直接刺激到了小智，让小智意识到了天外有天。现在他正听取大木博士的建议，挑战橘子群岛的联盟来作为修行，是吗？小霞一头黑线，无奈开口，是不是最近路边上连续的胜利让小智得意忘形了呀？以小智这个水平挑战那样的训练家，不还是得再来个一百年？小智你快吃吧，接下来我们有地方可以去了。旁边小刚拿着一张海报不断附和，不过他的眼睛却始终盯着海报上的倩影。好大，海报上标题为四天王柯拿坦小精灵柯拿华丽对战的全貌，目前柯拿天王就在这个岛屿上即将进行一场精灵示范战斗。柯拿完美的身材一下子吸引了小刚的注意力。你说什么好大？小刚沉迷的时候，旁边忽然传来一道声音，知道了小智就在这座岛屿的方圆，找了半天终于到了。小智刚刚过来就听到小刚在那边说什么好大好大。我说标题好大。小刚连忙改口，然后抬头看去，下一秒他顿时吃惊道，咦，方圆先生。与此同时，小智和小霞也闻声快速抬头，非常惊喜地看着方圆，好久不见了。方圆带着伊布笑着打了声招呼道，同时心中疑惑，话说为什么小刚目前还在跟着小智旅行？橘子群岛时期小刚不应该留在内姆博士研究所帮忙，然后换另外一个叫小剑的跟着小智旅行了吗？方圆心中疑惑不已，不会是自己的出现导致剧情发生改变了吧？方圆又望向了旁边阳台和皮卡丘、妙蛙种子等精灵一起吃着食物的小智的比雕，顿时懂了，雕兄都没被放生还顺利进化了，剧情果然彻彻底底改变了。就是不知道现在小智的喷火龙听不听小智的话呢？如果还不听指挥，他倒是可以指导下小智，这个他熟，不听话的火系精灵揍一顿就好了。第1024章柯拿 VS 方圆。天气晴朗，微风和煦，方圆先是在真主角火箭队三人组那里蹭吃蹭喝，后又跑来了假主角小智一行人这里蹭吃蹭喝。受小智他们邀请，方圆不客气地坐到了椅子上，拿起一杯刚送来的橙汁喝了起来。伊布也从方圆肩膀一跃而下，跑去皮卡丘他们那边试尝食物，虽然刚才已经吃得饱饱的了，但是看到小刚给小智的精灵的特质食物卖相还不错，伊布勉为其难地尝了几盆。皮卡丘 QAQ， 方圆大哥你怎么会在橘子群岛？你不是要去参加什么精灵锦标赛吗？小智对于方圆的称呼已经从生疏的方圆先生改成了方圆大哥。精灵世界锦标赛没有固定的参赛地点，我接下来一场对战就是在橘子群岛。方圆放下橙汁，看着小智三人笑道，真的吗？是什么时候？我一定去看。小智眼神亮了起来，可以啊，三天后柑橘岛，如果你们有时间就来看看吧。方圆点头，那我们应该有时间吧。小智看向了小霞，小刚我们无所谓，反正不然也是陪你去挑战道馆。小霞扭头懒得看小智道，小刚依然在低头看着海报。小刚你在看什么？小智见小刚心不在焉的不满道，嘿嘿，是这个。小刚拿起海报到四天王柯拿小姐的讲座兼公开示范表演站就在这个岛屿上，而且就是今天的下午。哇，我好想要一张柯拿小姐的签名啊。小刚垂涎欲滴的看着海报。什么？小刚话音刚落，一旁的小霞一把抢过小刚手中的海报，盯着上面的女性训练家看了起来。柯拿大师竟然要在这座岛屿进行公开示范战，小刚你怎么不早点说？对于立志成为水系大师的小霞来说，能华丽的驾驭冰系水系精灵战斗的冰系天王柯拿简直是他的偶像。柯拿大师，四天王。小智也猛然一激灵，好像听到了很了不起的东西，我也是刚刚拿到海报后才发现的呀。小刚一脸无奈，对了，我们去看柯拿大师的示范战吧，好不好？小霞猛然起身，觉得机会不容错过。好啊，小智也附和道，听起来很有意思，四天王一定很厉害吧，和之前遇到的徒手干翻大岩蛇的西巴大师一样厉害。那太好了，大家一起去吧。小刚一万个赞成。喂喂喂，倒是旁边方圆一脸黑线，刚才不是还在聊要不要去看我的公开对战吗？怎么现在又冒出来个柯拿的公开对战？还有你们这明显更兴奋的反应是怎么回事？还能不能做好朋友了？柯拿的对战哪有我的对战好看？可是小霞是水系训练家，明显更期待柯拿的对战，小刚是老色批了，也更想看柯拿。至于小智，虽然知道方圆很厉害，但明显四天王这个头衔更吸引他，毕竟他最崇拜的训练家天下无敌龙使者度当年就是关斗四天王，和柯拿是同事，相比较下方圆的对战下次一定，反正又不是同一天，不碍事的。可是我们好像没有观战的门票了，现在售票活动明显停止了吧？小霞指了指海报的售票时间，忽然啊了一声道。这三人如遭晴天霹雳，一旁方圆无奈地看着这三个笨蛋道，四天王柯拿的对战是吗？算了，反正我也没事做，大家一起去看好了，门票由我来解决。方圆大哥，
你有门票。小智惊喜，小刚和小霞也抬起头，期待地看向了方圆。门票而已，这种东西不是想有多少就有多少吗？柯拿天王讲座兼公开示范站的大型体育场外，方圆在小智、小刚、小霞呆呆的表情下，以五倍于原票价的价格，从路人那里买来了四张连坐门票。看吧，只要有钱，你们想包下整个体育场都不是问题的。学会了吗？方圆挥了挥手中的四张门票笑道，学废了，学废了。三人喃喃道，这就是传说中的有钱任性吗？不依方圆肩膀，依不撇了撇嘴，这些钱还不都是他在游戏城玩游戏赚来的，竟然花得这么大手大脚，可恶。有了门票后，方圆他们非常顺利地进入了这个大型体育场内。说是大型体育场，其实也不大，方圆觉得还没平城一中的操场大，不过地方虽然不大，但也能容纳上千人了，而且也有一个用于对战的场地，算是设施齐全。由于还没到柯南的讲座以及公开示范战时间，此时体育场里的人数并不多，方圆他们坐下来后便开始闲聊了起来。小霞，这个柯南天王非常厉害吗？小智看向小霞，哼哼，何止是厉害，你知道为什么现在的冠军，也就是杜先生参加了好几届天王杯才当上的冠军吗？小霞笑嘻嘻道，就是因为他死活打不过柯南大师。杜毫无疑问是天才，实力也非常强，但是石英高原是什么地方？乃是精灵联盟总部，官渡、成都两大地区共用一个联盟设施，两大地区一共四个天王一个冠军，这里的天王冠军竞争条件远超其他地方，在任的柯拿、西巴、橘子随便一人，实力都能媲美其他小型地区的冠军了。饶是杜飞长天才，也磨练了许久才得以成功从四天王杯获胜。什么？比杜先生还厉害？小智惊呼道，现在的话应该是杜先生更厉害，毕竟他已经获得了天王杯的优胜，不过之前几年的那几届，每次杜遇到柯拿小姐结果都很糟糕。小刚也颇为了解其中的门道，也只有小智傻乎乎的什么都不知道，毕竟对于小智来说，属性克制什么的根本不存在，莽就完事了。方圆在一旁心中嘀咕。时间一点点过去，方圆一边拿着手机刷着新闻，一边等待讲座的开始。此时体育场已经坐满了人，吵闹万分，但是随着主讲台亮起灯光，一位穿着职业套裙、拥有绝佳身材、诱人的红色长发的女子走出，全场顿时安静了下来。是柯拿大师，柯拿大师。小霞捅了捅旁边等了半天已经打瞌睡的小智，眼中尽是小星星，是哇是哇。而小刚眼中也尽是爱心。方圆在一旁放下手机，心道，你们眼睛里特效倒是挺多的，怎么做到的？不依方圆腿上趴着的伊布也抬起头看向了主台方向，石英联盟四天王之一柯拿，知识丰富，以沉着冷静的对战风格为世人称道，号称只要让他使用冰系精灵，就绝对没有人可以赢过他。很快柯拿为训练家们准备的讲座就开始了，还没过去多长时间，小霞和小刚就完全沉迷了进去。不同意义上的对战的奥义，就是成为水和冰，平时是流动着的自然状态的水，对战的一瞬间像冰块一样毫不留情的应战，但马上又会化为水自由的流动。什么跟什么吗？呀，小智在一旁抓头，感觉完全听不懂柯拿讲的，能不能整点阳间的知识教？哼，像你这种门外汉根本就不应该来听讲座，完全是糟蹋了柯拿大师的一番心血。小智抓头的时候，一道声音从他身后传来，小智下意识的生气望去，只见是一个有着浅绿发色的少女正不满地看着小智道，麻烦请你安静一些。什么啊，你不是也在说话吗？小智也意识到了自己的举动不合适，不跟对方计较的转回头来，如果觉得不适合就不用强求了，每个人的对战风格不一样，柯拿他也只是在讲他自己的方法而已。方圆侧头对着小智小声道，我觉得呀，小智你就是适合冲脸战术，我也这么认为。小智呲牙对着方圆竖起大拇指，还是方圆懂他。方圆和小智的对话直接让上方的少女翻了个白眼，也让小刚和小霞颇为无奈地捂住额头。方圆先生，他真的是一个合格的能把小智引导上正途的前辈吗？小智以方圆为目标的话会不会出什么问题啊？水的奥义是流动，火的奥义是燃烧，而冰的奥义则是冻结，熟练地运用冻结可以将冰转换为最有力的战斗武器，同时他也能成为限制敌人行动的梦魇。不知道有没有人愿意和我进行一场对战，我将在对战中展示冰的战斗技巧。讲台上柯拿微笑地看着体育场内的上千名观众开口说道，下一秒全场寂静，又下一秒全场发出震耳欲聋的声音，无数人举起手来大喊我。方圆身边小智、小霞、小刚一愣之后也都是猛地站起举起手来大喊选我。竟然有机会和柯拿小姐对战吗？虽然只是示范战，但是机会难得呀，大家先冷静一下。随着体育场内差点暴动，柯拿无奈笑着开口，不如我就随便叫一个座位号吧，只是演示一下冰的塑形使用技巧而已，对手是谁磕拿倒是无所谓，临时起意喊个观众上来配合，
只是想活跃一下现场氛围。但是柯南没有想到的是，现场好像活跃过头了。对对对，大家先安静一下，就让柯南小姐叫一个号码吧。与此同时，主持人也汗颜地拿起话筒安抚起来了大家，众人这才满怀期待地坐了下来，并用大大的眼睛看着柯南，默念选我选我选我的同时，瞥了一眼自己的座位号。E区讲台上，柯南一边走下台阶，向着对战场的走去，一边随口念叨，我们是E区。柯南话落，小刚顿时惊呼，小智、小霞都是轻咦了一声。小智身后的那个浅绿发色的少女也是咽了口口水，整个E区的观众这时都瞬间屏住了呼吸，倒是其他位置的观众一副死了精灵的表情。315号吧，柯南选择了一个自己喜欢的数字。啊，我是314。可恶，就差一点。随着柯南念出，一直盯着自己号码看的小智心态顿时崩了。小霞和小刚看着自己的313、312，也是瞬间心态崩掉。哇，差这么一点点吗？315究竟是哪个混蛋啊？此时方圆无辜地看了一眼的座位号315，有种微微蛋疼的感觉。不会吧，不到千分之一的概率也能砸到自己的头上。方圆懵逼，好像是我。方圆低声说道。下一秒，小智、小刚、小霞以及周围的人都张大嘴巴看向了方圆，眼中充满了羡慕嫉妒恨的目光。不知道是哪位观众，柯拿道，如果不方便对战，也可以把机会转让给旁边的观众。柯拿看向了乱哄哄的一区，撩了下头发笑道，他倒是希望能上来一个实力还算可以的训练家，如果选中的训练家派出的是小拉达、鲤鱼王之类的精灵，他也不太好展示教学。与此同时，方圆看着旁边眼巴巴看着自己的小刚、小霞、小智还有一堆不认识的人的渴望的目光，无语道，虽然不太想打，但这我怎么知道转让给谁，算了，还是我自己来吧。方圆摇了摇头，就当是和阿菊对战之前的热身吧，让美纳斯来会一会这位冰系天王啊。听到方圆说自己来，小智等人顿时露出绝望的表情。第1025章公开示范战 X 天王杯。柯拿天王选中号码后，很快就有工作人员来到了这边，邀请方圆过去。恭喜您。这位工作人员看到座位前站着的方圆，笑呵呵道，能亲身接受柯拿天王的指导教学，对方这张门票买的简直幸运到姥姥家了，谢谢。方圆回应了一声，不过忽然方圆总觉得身上空荡荡的，少了点什么。他一看，好家伙，伊布直接从他身上溜走了，趴在了座位上，表示对战与他无关，本来也没想让你打呀。方圆糟心道，摇了摇头后，方圆跟着工作人员前往了对战场的。此时柯拿正在等待自己的对手过来，而其他训练家则在苦恼为什么不是自己。他们集体用羡慕的目光看向了台阶上走向对战场的青年，深蓝色的长裤，黑色的里衣，外面套了一件大一号的无袖红色外套。这个青年除了外表有些帅之外，其他方面就显得非常平平无奇了，表情既没有被选中的兴奋，身份也没有什么能引起什么话题的特殊性。方圆来到精灵世界后，无论是和厉家的对战、杜的对战、伍德的对战，都是不对外公开的，所以虽然方圆的锦标赛排名都1000出头了，但认识他的人却没有一个，所以此时在体育场的观众看来，方圆就是一个被选中的幸运路人，仅此而已。现场的工作人员还有主持人看到方圆的身影都没有多想，倒是小智他们这边讨论的很厉害。话说方圆大哥和柯拿小姐比起来，谁会更厉害一些？小智好奇问。这个小霞、小刚一阵语塞，这个他们还真不好说。方圆弱吗？不弱，而且强得离谱。那只快龙和巨大棕年狼人都给了小刚、小霞非常大的震撼，但是此时方圆的对手是曾经连冠军度都难以打败的女人，再加上这里的场地注定不能让方圆那只超古带宗炎狼人变大。小刚和小霞思考了下后，不知道该怎么回答小智了，应该是柯拿天王厉害一些吧。小霞最终道，天王毕竟是天王，如果方圆比天王还厉害，怎么可能默默无名，而且他更喜欢柯拿一些，没有营养的问题。小智上方那个浅绿发色的少女又开口了，对小智的问题非常无语，柯拿天王怎么说也是水系冰系领域的顶级大师，这个家伙到底是怎么问出这么没常识的问题的？你说什么？小智恶狠狠地看向了身后座位的女生道，要不要赌赌看？我赌方圆大哥能赢。偶像服少女翻了个白眼道，好啊，我刘奇亚接受你的赌约，谁输了谁就在这里大喊三声我是傻瓜。好。小智气呼呼地看着对方，这女的怎么比小霞还讨厌。喂，小智。小刚和小霞无奈地看着小智，怎么这就吵起来了？你就等着输吧。刘奇亚哼了一声，他可不认为柯南阿姨会输，他可是亲眼看到过柯南阿姨和他的舅舅的战斗，能让他舅舅认真应对的训练家怎么可能会输给一个路人，而他的舅舅可是华丽大赛大师，最厉害的协调训练家，连方圆冠军大吴先生都要认真应对的米可利。与此同时场地上柯南一直保持着精神恍惚的微笑，
就如同他描述的自己的对战风格一样，平时像流动的水，身经百战的柯南早就练就一身从容不迫的心态。一个小小的讲座，公开示范表演，不可能让他紧张。然而当柯南看到走来的观众的具体相貌之后，柯南懒散的微笑一瞬间消失，表情直接僵硬住。这个人不是方圆吗？虽然方圆不认识他，但还兼职当精灵锦标赛对战委员会关东分会会长的柯南可太认识方圆了。方圆与利嘉、伍德战斗的对战视频他都看过，甚至方圆和阿菊的对战也是他在幕后一手安排的。柯南曾经更是让渡出面试探过方圆，结果渡说两人实力不分上下，也就是说从某种意义上方圆绝对比绝大部分四天王要强。我随口念的号码座位是主人是他，柯南天王心中顿时 MMP， 没有这要巧合的啊。柯南天王原本懒散微笑的表情顿时严肃凝重了起来，让距离近的观众都感受到了一股极大的压迫感。看，进入战斗状态后，柯南大师果然就像换了一个人一样，了不起，观众们议论纷纷。柯南天王你好，我是方圆。这时方圆也在工作人员的带领下来到了柯南的对面，微笑问好，你好。柯南又强行露出笑容，点了点头，知道是你，你一个四天王级别的训练家，没事来听这种给新人准备的讲座干嘛？不好好去备战和阿菊的战斗，反而来乱逛，简直闲得蛋疼。柯南心中无奈，算了，也好，不过这场示范战他得派出主力认真应对才行了，不然说不定会翻车，那么就由我先派出精灵，规则为一 vs 一好了。由于是示范战，规则没那么多讲究，柯南便随便说道。下一秒他微笑的按下刚拿出的一枚精灵球，嗡，白光一闪后，一只双足行走尾巴上有着巨大陀螺状贝壳的粉色精灵非常平和的登场。但这只精灵的登场非常平静，表情也呆呆的，给人一种弱不禁风的感觉。谁也没有预料到柯南大师竟然会派出超能水双系的呆河马出场，这家伙能行吗？呆河马啊，真是幸运的选择。方圆心中淡笑后，也拿出了自己的精灵球朝着场地按下，服务，随着白光一闪，轻盈空灵的叫声中，拥有高贵姿态的美纳斯出现在了场地上。他微微漂浮着，与地面有一线之隔，浑身被白雾笼罩，神秘无比。此时薄薄的白雾遮住了美纳斯美丽的身躯，她的鳞片在水幕下微微发光，尽显朦胧美感。随着美纳斯出场，顿时间整个体育场安静了起来，一个个观众瞪着眼珠看向美纳斯。这是众人喃喃道，这是什么精灵，竟然这么漂亮。立志成为水系大师的小霞看到方圆派出的精灵竟然是美纳斯后，顿时不可思议地站了起来，方圆先生竟然还培育了一只美纳斯吗？之后一定要交流一下。小智虽然不认识美纳斯，但是基础的审美他还是有的，看到这么华丽神奇的美纳斯顿时拿出图鉴，然而查无资料，这是什么精灵啊？小智问道。这只美纳斯怎么可能？米可莉的外甥女刘奇亚看到方圆拿出美纳斯后也是十分惊讶，米可莉的王牌就是美纳斯，那只美纳斯几乎是刘奇亚见过的最优雅华丽的美纳斯了，他也见过其他的美纳斯感觉都很平常，可是方圆这只美纳斯一出场顿时给刘奇亚一种极为震撼的感觉，让他觉得对方气质上丝毫不逊色自己的舅舅的那一只。与此同时更为惊讶的是柯南，方圆资料中的确有一只美纳斯，但是柯南不曾想这只美纳斯竟然被方圆培育的这么优秀，实力先不提暂且还不知道，但是这个气质简直不逊色华丽大师米可莉的那只王牌了。有意思，柯南摘掉平光眼镜，目中迸射出光芒，已经打算和方圆认真一战。开始吗？方圆问道。没有理会观众席的议论，两位训练家对视一眼，互相点头后一前一后下达了指令。美纳斯水炮呆河马冰冻拳，命令下达。白雾中美纳斯嘴中凝聚出一颗水球，下一瞬间水球化为一道细长的水柱，美纳斯这从口中猛烈喷出的极速超高压系水柱经由觉醒念力的压缩切割与穿透能力，即使是 Mega 妙蛙花的专属 CE 招式照出的巨术都可以轻松一分为二，杀伤力极强。而面对超高压水柱，呆河马选择慢跑上前，同时右拳凝聚蓝光，将冰冻拳的拳塑形成为了冰刃形态。砰，冰刃与水柱两者碰撞瞬间，水柱顷刻被冻结，原本就很细长的水泡再次被呆河马一分为二，顶着水泡压力他继续奔跑上前，冻结的水泡在这极大的压强下瞬间炸裂成无数冰屑，犹如星光一般点缀在了整个场地天空，扩散而出的寒气更是直接将保护场地的设施冻结上了一层白色的冰霜，一个绝招的碰撞就让场地变成了冰雪世界，画面美不胜收。冰冻拳塑形冰刃，美纳斯的水泡直接被切开了，主持人大喊，一时间观众们都看呆了，美纳斯的水泡看起来威力好强，但呆河马的冰冻拳运用的更厉害，不愧是柯南天王。好，而此时
成功演示出了想要的效果后，柯南微微松了口气，露出笑容。还好这只美纳斯实力并不强，虽然达到了天王级，但是面对他这只准冠军级的呆河马还是差了一些，何况他还有着超进化这个秘密武器，看来可以顺利的展示教学了。与此同时，方圆也很无奈，所以他说柯南幸运，这只迟钝特性的呆河马根本对美纳斯的魅力无动于衷，直接削了美纳斯一半的实力啊。战斗依然在继续，刷，占据上风的呆河马劈开水泡后，直接手持冰刃向着美纳斯的身躯劈来，没有一丝怜香惜玉。龙尾，方圆平静开口。下一刻，美纳斯从高处俯视一眼接近自己的呆河马，微微皱眉，快速甩出龙尾。然而柯南只是微微一笑，呆河马便自己做出应对措施，只见他踩着地面的双足顿时弥漫起冰霜，用冻结之力将自己固定在了大地之上，与地面合一，同时冰刃形态的冰冻圈上的冰霜力量也快速弥漫上整条手臂。呆河马手臂一横，直接将冰冻拳转化为了冰盾，砰，美纳斯甩出的龙尾，呆河马硬生生的接下，身体纹丝不动，龙尾和冰盾僵持在那里。只见美纳斯尾巴微微颤抖，但冰块却没有一丝裂痕，极冻光线。柯南继续微笑开口，呆河马一手抵挡招式，同时嘴巴喷出仿佛可以冻结一切的冰光，直接命中了美纳斯的尾巴，冻结了美纳斯的三分之一身躯，局势瞬间对方圆不利起来。完美，柯南天王完美向我们展示了如何灵活多变的利用冻结之力战斗。现在美纳斯的身体完全被冻结了，方圆先生危险了，主持人大声解说道。虽然这只美纳斯看起来很不俗，但是明显是呆河马更强，柯南天王更强。众多观众意识过来后，顿时开始为柯南欢呼起来，脸上带着浓厚的笑容。看吧，你要输了，别忘了赌约。观众席，刘奇亚拍了拍小智的椅背，开心笑道，这只美纳斯虽然看起来气质不凡，但果然和他舅舅那只相比差远了。此时小智满头大汗，有些慌了，不会方圆大哥真要输了吧？他可不想真的在这里大喊我是傻瓜。谁说的，方圆大哥还没输。小智咬牙看向了刘奇亚，下一秒他在小霞、小刚、刘奇亚震惊的表情中站了起来，朝着对战场地那边大喊道，方圆大哥加油啊，一定要赢，我相信你。皮卡、布衣，一旁吃瓜的皮卡丘和伊布顿时哉道，你这一嗓子也够可以的了。其他观众都不明所以的看向了小智这个傻瓜，而此时场地上方圆、柯南都被小智这一嗓子吸引，柯南笑眯眯看向了观众席方向，方圆也颇为头痛，怎么忽然有种自己变成了小智的精灵的感觉，自己现在是不是被智爷的回春吼强化了。不过小智不会认为自己要输了吧，虽然局面的确很不利，但是目前他只是为了配合柯南天王让他完美的进行下展示教学而已，如果上来就全力以赴，这场示范战效果就该不好了。方圆可不是来捣乱的，不过看来还是有人不希望我输的，虽然很对不起柯南大师，但我自己也不想输。现在的话，冰刃也好，冰盾也好，柯南天王应该展示的差不多了吧，也该轮到我们反击了。方圆心中浮现过数个念头后，快速看向了柯南大师，露出战意，全力以赴是尊重，对吧？柯南小姐也一定希望自己能拿出全力，哪怕讲座会搞砸。方圆懂，这是天王的骄傲。而此时柯南也瞬间感受到了方圆的战意，顿时看向了微笑中的方圆，心中一凛，方圆这小子想干嘛。此时美纳斯的尾巴已经完全被冻结住，近身战斗能力近乎于无了，在被实力更强的呆河马近身的情况下，基本没有了什么反抗能力。可是猛然间柯南有一种不好的预感，龙尾，和之前一模一样的命令由方圆下达。柯南眉头皱起，下一秒美纳斯露出傲慢的目光，再次俯视向这只没有审美的呆河马，快速以强大的控制力聚集了大量能量汇集于尾巴，十倍怪力龙尾。目前美纳斯的常态实力是天王级，十倍于天王级龙尾的能量叠加成一级，带给了美纳斯的身体巨大的负荷，一般情况下正常精灵根本无法驾驭，不过美纳斯有进化之水、创造再生技巧以及生命力量在恢复与损伤很快达到一种动态平衡，这种协调技巧即使是协调大师米可利也不一定能掌握，是属于方圆的美纳斯的机缘。面对这只准冠军级的呆河马的全力一击，美纳斯同样也给出了强横的回礼，一击之力可撼冠军。从某种程度来说，如今的美纳斯也有了瞬时准冠军战力，瞬息之内美纳斯冻结的尾巴上的冰霜轰然炸开，浓郁的蓝紫色光芒宛如深海般厚重散发开来，但在迟钝的反应下，呆河马茫然又快速地缩入壳中，并且冰霜之力冻结全身，化为一个巨大的冰雕，完成了最强防御。理论上即使是冠军级精灵的招式，此时也不至于让呆河马受伤，但美纳斯一尾扫出，这拼出极限之力，用尽绝大部分力量的一击，瞬间化为一道蓝紫光影抽到冰雕之上，咔嚓，先是一道碎裂声传出，
紧接着砰的一声，冰雕炸裂，龙尾先是轰碎冰雕，随后抽到呆河马身上，一瞬间呆河马的身影化为一道闪光，砸向了场地墙壁，轰，墙壁破碎，呆河马被烟雾吞噬，全场顿时惊呼无限，柯南自己更是不敢相信的瞪大了眼睛，最后一击了，美纳斯，了结他。方圆一个响指下达了最后的指令，浮屋大量的白雾顿时从美纳斯周身弥漫而起，散发出浓烈杀机。这一刻柯南心中暗道不好，快速拽出脖子上挂着的钥匙，打算给呆河马超进化，但手持冰凉的钥匙，柯南心中跌入低谷，他看向了呆河马的方向，此时浓烈的白雾已经笼罩而去，像翻腾的巨浪如流云奔涌，而他手中的钥匙竟然没有丝毫反应，呆河马那边明明应该没事才对，不至于一击就失去意识，为什么没有回应？柯南不知道的是，美纳斯如今使用的绝招技巧冰冻之物乃是由岛屿守护神卡普传授，早就覆盖了场地，可以冻结一切能量，心灵、精神、灵魂，甚至锻炼到极致，可以让生命的灵魂保持百年不朽，这样的传说级技巧一瞬间就封锁了他和呆河马的一切联系，别说超进化了，此时的呆河马甚至根本没有足够的时间来反应应对下一击。轰，柯南茫然的表情下，冰冻之物急速性质变化，最终化为滚烫的蒸汽，夹杂着惊人力量，疯狂汇聚，仿佛一朵盛开到极致的白色蔷薇在呆河马身上炸开，力量耀眼夺目，极热的气流在场地肆意舞动，白雾之地中，方圆、美纳斯安静地看着场地上的情况，对面的柯拿身影完全被白雾覆盖，此时的柯拿表情复杂无比，他沉默之后默默收起来了钥匙，早知道就不喊一区了。这而随着白雾散去，主持人第一个傻住，不知道该如何讲解，不是说好了示范战吗？怎么打成天王杯了？全体育场的观众都寂静在了那里，无法相信的看着晕倒在地的呆河马，以及用震撼的目光看着那依然华丽美丽处于白雾中的美纳斯。最后他们看向了美纳斯身后的方圆，咽了口口水，不是吧，柯拿天王输了，这个人究竟是何方神圣？此时小刚、小霞他们也一样呆住，最为兴奋的就是小智了，他哈哈大笑一声，回头道，喂，该你履行诺啊，人呢？小智回头刚想让那个浅绿发色的女生履行诺言，他一回头人没了，小智傻眼了，是不是玩不起？而此时刘奇亚心脏砰砰砰直跳，拿着手机跑在甬道中，怎么可能，那只美纳斯怎么忽然变得这么强，到底是怎么回事？对，去问舅舅。刘奇亚一边跑一边握着手机，刚才的对战后半段他录制下来了，这就发给舅舅米可利看，